好奇，珍惜打算去那个房间一探究竟。外面下着瓢泼的大雨，走廊上连光都没有。珍惜缓缓拧动房间门把手，可就在这时，一个大手拍在她的肩上，回头一看，居然是自己的哥哥。珍惜满脸疑惑，却被哥哥硬拉到了阳台。中途哥哥接到一通电话，是爸爸让他拿东西，于是他让珍惜在这等着，自己先下楼。珍惜百无聊赖往楼下看去，却看到一群人冲出来，把哥哥狠狠揍了一顿，然后又带上了车。珍惜惊恐的大叫，他想去救哥哥，但汽车跑得实在太快，好在记住了车牌号码，立马来到警局。可警察却告诉他根本没有这个车牌号。警察怀疑可能是他记错了号码，一时没有任何线索，他们只能在家里焦急地等待。半个月过去，依然没有任何消息，连警察都觉得没有找回来的希望了。没想到哥哥在消失的第19天，自己安然无恙地回来了。奇怪的是，回来的哥哥却完全不记得自己被绑架时发生的事情。医生诊断哥哥有可能